妇罗日是炸虾的做法。天妇罗普语坦普尔 A 的音译，是食材挂薄面糊后炸制的一种日式料理方式。因为我今天只选用的海虾天妇罗里我的最爱，搭配几片苋菜叶完成这道天妇罗，所以也可以说它只是日式炸虾。天妇罗成功的几点评判包括：是否能够直立不弯腰，是否具备外脆里嫩的口感，是否脆而不油腻等等。为料让虾炸直，其实并不是靠牙签来解决，而是有它巧妙的办法。3个操作重点：做出直立不弯曲、爽脆不软绵的大虾天妇罗波浪符，海虾6只，天妇罗粉75克，冰水110毫升，冰块适量，日本酱油15克，味淋15克，食用油适量。1虾去皮，只留虾尾，背部轻轻划开，剔去虾线。2将虾翻过来，腹部朝上，用刀轻轻划几刀，切断虾筋。3再将虾翻过来，背部朝上，用手按压虾身，4使虾能够如图一样趴在案板上。5往称量好的冰水中加入天妇罗粉，6用筷子轻轻搅拌，不能像我们平时打蛋液那样，当表面上浮着小的疙瘩就好料。7把冰块放入一个更大一些的盆中，8将面糊碗放在冰上，9油预热到175到180度，用筷子蘸面糊滴一滴到油中，如果还未沉底就马上浮起来，说明油温好料。另一面将虾先挂一层薄薄的干面粉，11抖掉多余的面粉后，用筷子夹着虾尾挂薄面糊。12直立下锅。13快速脱离筷子，使虾呈直线型。14中途用叉子扶住虾，另一只手用筷子蘸面糊淋在虾上，完成甩丝。15炸好后，铺在厨房纸上吸油后即可入盘享用。最佳享用时间是出锅以后的30秒内。家里没有白萝卜等食材，就做料简易的调味汁、味淋和酱油混合即可。小窍门：做好这道大虾天妇罗的3个要点：1要切断虾腹部的筋，用手按压，使虾身直，保证虾部弯曲。2面糊要凉，用冰水调糊和放置于冰块上都是为料，保证面糊凉口感脆。3油温严格控制在175到180度之间，保证虾口感不软绵。